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小咪。要做这出《楼亭永袂新》内面，我是担任导演。这出戏真趣味因为这个小生呢会男扮女装，来教这个小大对戏。内面有真侪趣味的这个场景，拢真正经典，真正好看。男扮女装真歹做，因为有时阵甲小姐对戏，伊是查某囝有时阵伊阁会唱伊的心声，就要变过查甫的，这变化要变得过，剧情才会好看。内面有一段这个小生甲小姐要洗骹，伊会摕迄双手巾鞋起来看。做一个小生要看一个小姐的手巾鞋，无简单就是伊有这个机会，来做查某囡仔，来接近到这个小姐，伊才有法度看到这个手巾鞋，你看到？拢忘记，原来小姐手巾的就是安尼真好看，有唱一段伊的心声，一段足精致。是阮的顶一辈的学生在做，即马就是甲因调一寡较细腻的物件，亲像甲小生小大咧洗毛尾啦咧甲唱歌啦，轻轻放啦，即种幼乐，大家拢要足注意，因拢做甲真好，拢袂歹。即出戏是王老师做出来的即个剧本伊是以较早剧本有跨步来编剧，搁再甲伊修改。王老师甲伊修改甲即个章节正顺，所以我甲伊编排嘛编好顺，所以会真精致真好看。我会希望观众朋友你毋通错过即个机会，一定爱来看这出戏，看这张敏君来反串查某的，无得看讲小生来反串，这足少人做，所以来看伊安怎来反串查某，假做查某囡仔来甲小姐接近。伫个9月22日，就要来看《楼亭永袂新》。